在储存的时候啊，那这个原来的这个档案是2003的档案，所以这个地方请各位用另存新档。那在2003的档案，当然他把那个剧集啦、VBA 程式都放在一起。可是如果你今天哈要把它存成是2007或2010以后的格式的话，特别注意，它这个地方哈有不一样的格式设定哦。如果你里面有 VBA 程式的话，请务必一定要存这个格式 ，Excel 哈，大概排列的话应该是第二个吧哈，一定要是启用剧集的活页簿，因为如果你没有选这一个的话，你把它储存下去哈，比如说之前有同学是选这个活页簿哈，然后你就把它 save 之后的话，它会怎么样呢？其实应该会警告了哈，它会跳出什么？下列功能无法储存到无剧集的活页簿，也就是说。你刚刚写的程式，如果你选错了档案格式的话，你的刚刚写的 VBA 程式全部都会消失，所以特别注意哦。但这地方要不要试？试的话就完蛋了，就没有了，就不见了，OK， 虽然否，然后请你选第二个，这边有一个启用剧集活页簿这个，好，那存下来的副档名的话就会是 XLXM， 后面是一个 M， 多一个 M 表示说它有剧集存在，所以储存之后的话，那你们把它另存新档之后，在你们的这个档案上面，主要本来这个是2003的格式，那如果你存成2010的格式哦，有没有？你会发现它 M 的话，它会有个惊叹号，表示里面是有剧集的。OK， 这个差别的话，我想各位要特别注意，因为如果你存错档，你的剧集就会消失哦，所以特别注意。那底下的话，我们继续再来看一下逻辑哈，这个逻辑我想用到的机会蛮大的。那打开之后一样，启用编辑，好，把它启用。再来的话哈，后面我们会有两题练习题。那讲点两题练习题之前哦，会多一个逻辑判断 ，if and or not 四种这个逻辑判断。那比如说我今天哦要判断，那当然我们还是循序渐进的。比如第一种，我们用这个标准的，第二种可以是一个 VBA， 第三个可以是一个自定函数，那怎么去把它做出来？当然如果你用一般，我想这个原来的方法非常简单，判断它是否及格的话，在插入函数里面呢找到什么逻辑的函数里面 if 按确定，然后逻辑是这个如果大于等于60的话，表示这个评定的话是合格跟不合格，在这边的话我们输入合格，反之的话呢就是不合格，那就输入合格，然后反之就是不合格，所以我们输入完之后按确定，这个地方它就自动帮我判断，往下填满，但是其实这个流程它还是有点麻烦，为什么要判断？那我要怎么样把这地方修改成这个是 VBA 的逻辑？但这地方就要做完之后嘛，这边有个按钮，按下去，再来一个自定函数，会有两个部分的变化题，不过在VBA 里面呢，我要怎么样去判断，用 if 在 VBA 里面怎么写，另外自定函数怎么做 ？OK， 这里我想各位先试试看，画面还给各位一下。